著名中医学家、上海中医药大学何玉民教授带您换种活法，远离癌症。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由卓越集团特约播出的民生开讲。非常荣幸啊，我们今天呢依然是为大家请到了中华医学会新生医学分会的会长、上海中医药大学的博士生导师何玉民教授来到了我们的节目现场。何教授您好。主持人你好。何玉民，上海中医药大学教授、博士生导师、中华医学会新生医学会会长、国家科技部“十一五”重点支撑项目亚健康课题组第一负责人，主编国家级规划大学教材《现代中医肿瘤学》。何玉民教授潜心肿瘤研究与临床治疗二十多年，积累病例15000余例，并提出“何氏肿瘤理论”，病人汇集欧美等多国，取得了肿瘤治疗策略与治法双重突破，代表了现代中医肿瘤治疗的新趋势。何教授在上一期节目当中为我们分析了可以导致癌症的一些致病的因素，分了几大块。对，其中啊就谈到了这个饮食因素，特别是不良的饮食习惯会导致癌症。其中有一条人就说了，说不能这个得了病之后就说开始补啊，啊，各种时候都补了。然后您提到了一个观点啊，对我很有启发。您说这个很多的补品进去之后，到底是补身体、补健康，还是补瘤子呀？这个我为什么会谈这个问题呢？我看过几个案例，我印象特深。有一个南京的小姑娘，我说到小姑娘也就是28、29岁啊，皮肤特别好，特别好呢，就来找我看病。她姐陪她来的。她说我们习惯很好。他没做服装生意，他说我们为什么会生这个癌，我也觉得奇怪。他当地人，你说他压力重吗？也不算很重。我看他皮肤特别娇嫩，我当时就突然联想，我说你妹在吃雪蛤吗？雪蛤不是一种补品吗？对对对，原来这是宫廷里的给那种宫女用的，宫女皮肤好了讨皇帝喜欢的。他其实就是雌激素。他妹就说我注意啊，我这5年天天一斤雪蛤。我说问题就来了，问题就在这个问题上，问题就在这个问题上。所以在这一点当中，我觉得，当然我举个极端的例子啊，我觉得就是雌激素补多了，补多了。我觉得我原来念大学的时候，我专门研究的中医流派，中医我们叫各家学说流派，中医也有流派。我当时就注意到了，当时我们宋朝有一个医生就批评当时的风气。宋朝我们国家还是比较，北宋还是比较强盛的嘛。说大家都喜欢补，医生开补方给我，何错之有？哪怕补死了，我还要谢这个医生。其实中国文化有一个很根深蒂固的喜欢补，总觉得补这种是好事情，他还没考虑需要不需要。对对对。那么讲到这儿呢，我要顺便说一下，上一次我们讲了癌症是个慢性病，讲了癌症是个慢性病呢，从世界卫生组织的专家的观点来说，癌症是慢性病。它有两个含义，一个含义它的酝酿过程很慢，就是发生过程很慢。对对，你觉得有的人觉得我去年好好的，今年生癌了，今年生癌，错了，至少要一般来说是5年到20年。在很长时间就已经酝酿下了这个生癌的种子了。刚才我讲的这些因素都在这个酝酿过程当中，有的起减速作用，有的起加速作用。那么这个酝酿过程很长，这是一，所以5年到20年你可以防啊，就像冠心病，不会你昨天心脏很好今天生冠心病，不可能啊，这是慢性病的第一个含义。第二个含义，就算生了癌以后，就算你体内有癌了，很多情况下规范的说法就比有效的免疫监管下，你癌症还可以长期休眠，它处于不能说没有进展，但进展非常慢，不对你构成威胁，就是、甚至于它停滞状态，休眠嘛。那么讲到这儿呢，我们就有必要把癌症的形成过程的发展过程简单介绍一下，当然不同癌症不完全一样。一般来说，一个正常细胞发展成癌细胞，发展成癌症最快要5年，除了那个遗传直接遗传的之外，最快要5年，一般通常需要10年到20年。那么它有多个阶段，就是开始是正常细胞，大家可能注意到了，比如胃里面开始出现了轻度不典型增生，这个轻度不典型增生我们叫分化障碍，就是孩子稍微一点变坏了，那还没有到很坏。
那第二阶段呢叫中度不典型增生，第三阶段叫重度不典型增生。重度不典型增生就和原位癌比较接近了，这个时候还是很早期的，然后才是发展下去，我们说早期癌叫黏膜内癌。那么这个就要一个漫长过程，早期癌再发展到是变成浸润性癌，浸润性癌然后才到转移癌，这是一个比如说是一步一步走的，有很长过程。所以认识到这些过程以后呢，就是说你任何时候开始采取防范措施都是有价值的，都不晚，都比你放置认知更好。对，就像我们这顺便说一下，世界卫生组织提出了任何时候戒烟都不晚一样，任何时候戒酒都不晚一样，任何时候开始认识到健康重要性开始防范都不晚，都有好处。那么讲到这呢，我们说癌症发生过程它有很多因素参与，它是一个慢性过程，有多方面因素参与。那么像这个呢，我们可以把癌症的发生用我的话来说归纳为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叫启动阶段，启动阶段是难以避免的，每个人都难以避免，因为你细胞代谢次数多了总有出偏差的，就像你一条生产线生产多了总会出次品一样，这难以避免。所以启动阶段影响因素根据我们的看法呢，遗传啊、基因啊、射线啊、药物啊、长期刺激啊、反复炎症啊，包括一些病毒刺激啊，包括黄曲霉素啊，包括自由基的堆积啊，包括衰老过程啊，包括动物蛋白过多数量输入啊，都是启动阶段的影响因素。说不清楚哪一个，很多因素，但是可以这么说，伴随着衰老过程你体内部分细胞启动了癌变过程是难以避免的。所以我经常给癌症患者说这么一句话，你们只不过比我早生几年，难以避免。那么启动阶段以后呢，它还有一个进行性的一个发展，可以很缓慢也可以加速度，这我们叫促进阶段。促进阶段我刚才讲的压力压抑对吧，不良的生活方式，反复遭受挫折，以及高蛋白高脂肪高动物饮食营养过剩，那就是促进因素了，推动因素就踩油门了。你刚才说的那个补啊，就踩油门了。对，因为它已经变坏了，它的输入营养能力特强啊，你再拼命补啊，它就加快了。因为这个肿瘤细胞也是人本身的细胞之一嘛。对啊，你这个补品进去之后，对人其他的细胞有补益作用，对它对肿瘤细胞也有补益作用，这就跟您说的一样，这加速度加速了它的癌变的发展。所以这种情况下呢，就是我们说的简单一点，就你过分营养可能就是一个加油门因素。就是这个癌症细胞侵蚀营养的能力更强。更强，你这个时候你适当的控制一些饮食，调整一下呢，那就是踩油门了，减速因素。那么第三个阶段呢，才进入进展期。那么我们很多人呢，是到了进展晚期才开始意识到。从这三个阶段来看呢，实际上很多人的癌症呢是处于促进阶段，促进阶段完全有可能把它当成慢性病，让它稳定下来。当然这个要和我上次讲的一样，不是说噼里啪啦你乱来，乱来你身体受不了。癌症最容易侵袭到哪些人群的健康？人们又该避免哪些致癌的生活方式？全国著名中医学家、中华医学会身心医学分会会长、上海中医药大学博士生导师何一鸣教授带你一起换个活法，远离癌症系列节目，敬请关注。把癌症的这个发生过程简单的做一个归纳的话呢，我们明确的说，细胞出发生蜕变，蜕变我们通常说法就是反祖现象，变成早期癌细胞，这是难以避免的。就是启动阶段相对程度上来说是难以避免，每个人都有。甚至于我上次曾经讲到过，像国外有专家预测到了80岁以上人人体内有癌，只不过他不一定死于癌症，到90岁以上人人体内有2个到3个癌，到这100岁以上人更多。这就是伴随着这个机体衰老所出现的一个必然的现象，必然现象。那么饮食因素你注意一下的话，合理饮食可以减慢或者阻断，不当饮食，今天的不当饮食就是你过分的脂肪摄入啊，过分这种摄入呢是加速饮食，踩油门了，是吧？那么即使进入那个促进阶段，很多还可以让它重新休眠。讲到在我手头有很多很典型的案例啊，
一个女性病人20年了，两肺都是的，她现在也不差，75岁了，55岁的时候肾肺癌。这个人就他个性很强的，我可能上次也讲过这个案例，我觉得非常有点能力啊。然后就到农村去练练郭灵功，吃吃中药，然后回归农村，就是靠这个信念他活到今天了啊。所以即使进入技术境阶段，他还是有可能处于一种被停止下来，就像处于休眠状态。促进阶段是不是就是我们说发现的这个癌症是个早期的？可以这么理解，应该说中早期，甚至有些晚期。他只要不到快速进展阶段，哦，就都可以归。其实晚期癌症患者活着的也不少。当然，这里面我们有一个前提，今天很多人看到了。看到这个人，哎呀，刚刚诊断出来三个月就走掉了，这刚刚诊断出来，刚刚治疗上去就走掉了，是为什么？这里我要很坦率地说，这些人当时处于一种非常非常的特殊的应激状态，一方面心理恐惧，高度的焦虑、恐惧，各种情绪集中在一起，对吧？第二个，还要遭受重大的身体上创伤，如果没有人拉他一把，还要，天天扳着手指，有些医生又简单说，哎呀，你还几个月，这怎么样，就给他一个下个鉴定。所以是这种情况，各种因素促使他，不是拉他一把，是推他一把。当然我们不是说反对治疗，我们觉得需要治疗，但首先是拉他一把。癌症患者首先需要的是一种信念，能够坚强的活下去的信念，其次是合理的恰到好处的治疗，而不是多多益善的各种方式方法里把它弄了再说。所以这里面呢，我就觉得我们需要好好思考一个问题。对，这个增强抗癌的信心是很重要的，很重要。因为在这个谁都知道谁面临难关的时候，能活下去的那些就是有坚定信念的人，然后能够找到一条出路的人，对不对？对。所以那么讲到这呢，我们要请大家注意，其实身体是人的机体是非常微妙的，人的机体经常会提信号，所谓提信号就是说会告诉你你应该注重。我举个案例，这案例我一直印象很深，一个搞汽车加配加工汽车配件的一个老板，身体很好，60岁了，其实他一直有胆囊炎，身体很好，也从来没发过。然后他一天赶飞机要去谈个项目，那天偏偏下雨，然后堵了，这个飞机没赶上，他淋雨了，淋雨就是个刺激因素。然后到飞机上呢，又晚得很晚很晚，那边项目就谈不成了，他火得很呢，就和空姐也吵架了。吵架以后，等他下飞机，胆囊炎发作了，发作他更火，就很多因素叠加在，其实他那时已经有病变了，现在他胆囊里面已经有问题了。然后到了一下飞机到北京，马上送进医院治疗了。治疗以后嘛，又爬了，他那个生意也黄了，很多因素叠加在一起，看似偶然的。然后治疗完了回来以后呢，就人很灰，那个生意没做成嘛，一直很郁闷。过4-5个月以后查出来肝内转移，是个胆囊癌，当时根本不是，其实当时已经有。那么我当时就分析这个癌症，我就觉得它本身就是一个已经启动了一段时间处于进展期了，促进期了，各种叠加因素放在一起，让它生理心理情绪各方面都很脆弱，然后问题就继续发生恶化了。所以像这种类型，我举这个案例只不过说明一个问题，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呢？有很多情况下它是有信号的，我们对很多事情都应该有个调整过程。如果那天我回过头来，如果航班不晚，如果那天谈生意谈得很成功，他也许永远就是处于相似状态。对，就是这一个偶然事件加速了他从促进期向进展期的发展。对啊，变成了这个直接的导火索，让他一步从这个促进期跨入了进展期。上个世纪80-90年代，物理世界提出了蝴蝶效应。听说过这个蝴蝶效应吗？就是在那个巴西那个热带雨林里，一个蝴蝶扇动了翅膀会引起纽约的大风暴。就是一种简单的效应会叠加放大以后会引起很严重的后果。其实肿瘤放很多地方都有一个叠加效应。
都有个我们叫蝴蝶效应。嗯，所以像这种情况下，我们谈蝴蝶效应不是去讲其他因素，而是希望大家注意，平时有很多问题你平时就应该注意，像有些胆囊炎在60多岁你应该积极治疗。那么我再讲个案例，这个案例也非常有意思。北方有一个省，有一个就是鞍山嘛，鞍山下面一个地级市，县级市，县级市一个领导退下来62岁，在操场上打球，我很喜欢讲这个故事啊。嗯，在操场上打球，62岁人打球，你想身体肯定很好了。对，有一个据说是妇联的，在他去说省里来做体检了，省里医生来做体检，让他去做体检，一做体检，肺里查出一个窟窿，肺癌，就告诉他生肺癌，结果他听了个这个消息，躺下了，生肺癌了。哦，生肺癌1个多月以后走掉了。你说他这个，他这就是告诉你这个信息就是个叠加因素。如果说不治疗，或者说这个心理素质好一点，或者说我们及时给他一个帮助，也许他就控制住了，也就是个小窟窿，又不是晚期，还能打球吗？所以像这一类案例太多太多了。嗯，所以我觉得我们把癌症的发展过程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以后，其实我们要注意，它发展是个慢性过程，有很多因素叠加在一起。嗯，有很多因素你有意避免一下的话，哎，可能就是避免个大祸。何教授，我听了您的这个讲解之后啊，发现有一个时间点或者时间窗口是非常重要的。对，对，就是从这个促进期，变成这个进展期的这个时间点。对，我把它这称之为扳机效应。扳机效应，扣动步枪射击的这个扳机。我再举两个案例，这两个案例让我印象也很深。是讲生了癌以后啊，我有一个病人是个老太，生的和罗京是一样的病。就是弥漫性B大细胞型的淋巴瘤，然后很早了，他控制得很好，因为这种病很好治，不难治，非常稳定，而且他在淋巴肿大，当时我们用外敷药也非常稳定，这老太已经稳定7-8年了，很少来看我，就偶尔来看看我，我们关系也很好。那么有一段时间，很长一段时间没来，有一天来找我了，哎，我就是很长时间没来，为什么没来？我看你气色不好，他说一说一句话就哭了，他说哎，我儿子车祸死了。哦，哎，我说你千万当心啊，那就是个扳机啊。对，我说你千万当心啊。他说我现在顾不得自己了，我现在天天说，我说你千万又要从这个阴影当中走出来。这句话没说多少，没说多少时间，因为他正好办完他儿子丧事嘛，真的4个月以后复发。这个4个月以后，其实这个就是儿子这件事情4个月以后只不过出现结果了。扳机就是这个事情。所以我觉得我们当然不一定能做到，我们每个人呢要学会从容地面对很多事情。我还有一个病人是我的老邻居，我也印象特深，这个人是胃癌，人其实很闷，就是很那种比较怎么说呢，又梗又闷，就是不太愿意和人多打交道的。他已经胃癌已经7-8年，很稳定，什么都好，开开心心，脸也很光亮，很好，大家都说哎呀他幸运啊，活得很好。结果他呢楼上楼下吵架以后呢，他在家里憋不住，吵得很厉害，他出去就也指着和别人吵了，老是攻防嘛，吵了以后呢，吵了几句后就感觉心口疼了，胃疼又疼得不得了，吵架完了以后胃出血了，送医院了，送医院嘛，血是止住了，3个月以后复发了。我就觉得吵架就是个扳机。癌症最容易侵袭到哪些人群的健康？人们又该避免哪些致癌的生活方式？全国著名中医学家、中华医学会身心医学分会会长、上海中医药大学博士生导师何一民教授，带你一起换个活法，远离癌症。系列节目敬请关注。我们谈这个问题呢，首先告诉大家，肿瘤是一个慢性发展过程，对，有一个漫长的过程，这里面呢身体是会给信息的，这个信息要提示你注意，包括我刚才第一个讲的那个老板，像这种很多因素叠加在一起，那就是一个扳机效应，包括我刚才讲两个复发案例，对很多稳定病人，你就要想办法好好调控一下。好好调控一下，就像我们生物学我们物理学讲的蝴蝶效应，小问题可以放大。所以我觉得我们
笼统的讲换种生活方式的话，把这个概念说清楚以后，我觉得每个人都要注意，特别某些应激状态应该合理应对，尽快走出，不要把它放大。对对对，听了何教授的介绍之后，我相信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对整个癌症癌变的这个病程现在已经有一个了解了，它都是从正常细胞，对，然后呢变成了癌细胞，嗯，由癌细胞直接导致了癌症。嗯，这其中呢分为三个阶段，一个是启动的阶段，对，这个启动阶段啊是人体这个机体正常衰老的一个过程，难以避免，不可避免。对，再有一个呢就是促进阶段，就是启动阶段之后已经导致了这个癌细胞的生成了，然后呢这个癌细胞在慢慢的长，但是对于人的身体啊没有造成太大的危害，慢长的状态，哎，就是均速长的状态，它不会构成威胁，它甚至可以休眠。对，这个是促进期。还有一个呢就是进展期，就这个时候癌变了，迅速的爆发蔓延，就是加速度了，快踩油门了，对，踩了一脚油门，导致这个人体的健康出现了很重大的问题，直接造成了对生命的威胁。而这其中呢何教授总结了一个时间点非常重要，就是导致促进期向进展期发展的这一个时间点，按照何教授的话说呀，叫这个扳机状态。这个呢就是让它成失控了，对，矛盾也以前有可以调和，你扳机以后就可能控制不好，就可能失控了。嗯，所以我就觉得我们一个要注意它慢性的防范过程，第二个要注意这些关节点的你要加强预防，该释放的释放，该放下的放下，不要太那个。好，非常的感谢何教授，同时也非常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下期节目再见。